Hello，台湾的朋友，今天做了一个早上，午餐之后要做了大概2个小时，有点困，跟你们分享一下。现在我是休息，分享一下这个，你没有看见？我来台中，好像就第一天还是我忘记了，反正就是来台中之后买的。因为我在防疫旅馆里面就学注音，然后我在网络上，我想讲这些，你们有看见？就是有那个 bottom of 在文字的右面的就可以你懂吗？你们懂我的意思吗？就可以拼音，就这样子学，我觉得比较快。就买回来，就是这个是给小孩子的，但是对我现在就是小孩子慢慢的学，但是今天好像有些到现在还是有一些就是我练得不好，其实很多都练得不好，有些练得比较非常的烂，就是那个我发现那个鼻音，我们讲广东话的人，尤其是不是人了，人家都是我了，就从前在香港。有些音应该是用鼻音的，但是我们都一般都不用，所以我们就比较没有那个鼻音那个呢，跟呢啦啦啦呢，好像刘先生一头牛，刘先生你留下来看着那头牛，就是解释，因为这个有趣，要。跟我都喜欢看小孩子，我之前学注音，在网络上都是看小孩子的影片。祝你们平安喜乐，晚餐打算吃什么？我跟太太等一下去找便宜的便当吃。昨天找了一件比较都很便宜，今天我想再找更便宜的，看一看那个 CP 值越高，我就越高兴。你们有没有什么提议在台中，J Mall 附近？我之前去有一间，好像我跟太太100块2个人吃饱饱，厉害吧？祝你们平安喜乐，晚餐吃什么？